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老于有话说，为您解读新闻背后的故事。太阳底下没有新鲜事儿，一些历史都是当代史。这几天我在网上看见很多朋友发一个消息啊，就是说俄罗斯的一个军舰啊，或者叫炮艇吧，把中国的一艘民船啊，民用船，准确说是一艘货船啊，给击沉了。那很多朋友看了这个消息之后呢，表示比较气愤啊。但是我也看了一眼啊，但实际上呢，这个新闻呢，所谓的新闻吧，实际上已经是旧闻了啊，它不是最近发生的。是在2009年的时候啊，当时俄罗斯的远东地区的一个炮艇呢，把一艘叫做新星号的中国货轮给击沉了。具体的过程呢，我想借这个机会呢和大家聊一聊啊。这个事儿呢是发生在2009年啊，在那一年的1月3号，那一艘叫新星号的货轮呢，从泰国曼谷啊装载了将近5000吨的大米啊，然后就起航了。它的目的地呢是俄罗斯的纳霍德卡港啊。这个船上呢有16个船员啊，其中呢10个是中国人。也就是说这个船并不大啊。那这个纳霍德卡呢是俄罗斯远东边疆地区的一个港口啊，这个港口呢靠近弗拉迪沃斯托克啊，也就是我们说的海参崴了啊。所以呢它这个目的地啊离泰国是非常远的，但实际上离中国的东北其实不远啊。这个新星号的货轮啊，它最早呢是浙江的一个造船厂生产的。那之后呢，这艘船就经过多次转手啊，今天卖这个，明天卖那个，然后呢，最后呢就到了这个一家叫做香港吉祥瑞公司的手里面啊。然后呢，这家公司呢又把这艘船呢租给了一家上海公司啊。所以说这艘船是中国的船呢也没问题啊，但是它没有挂中国的国旗啊。当时呢，新星号从泰国到俄罗斯这个整个航程呢是26天，而且运费比较低啊，基本上应该说就接近的盈亏线了。所以这个船啊到俄罗斯的时候呢，就已经要赔本了啊，费用比较低嘛。1月29号的时候这个新星号呢就到达了俄罗斯的港口啊。我们前面说了，它是1月3号出发的。就开始卸货啊。那俄方的收货人呢是新西伯利亚有限公司当这个船我们前面说了，这个船上有5000吨大米啊。当这个船卸着还有150吨大米没有卸完的时候呢，这个俄国的收货人就突然发现说，这大米被海水呢给泡了啊，就变质了。然后就提出来说，因为大米在运输当中受损，要求暂停卸货啊。并以呢400吨大米在运输中受潮为由呢，就提出了一个索赔啊。这个索赔呢是每吨980美元啊。这个新星号肯定不同意啊，因为他拉这一趟货呢本身就赔本了啊，现在又遭受索赔，所以他就不同意。这因为有争执呢，他就被滞留在俄国港口了。在这之后，新星号的船东也就是我们前面说的这个吉祥瑞随后呢就向这个投保的保险协会上报了这个事儿这个保险协会呢马上就介入处理了。到2月8号的时候俄方的收货公司就向俄罗斯滨海边疆区的仲裁法院起诉了要求赔偿123万卢布这个笔钱在当时呢大概相当于35万美元吧然后呢，并对新星号这个货船就提出了诉前的财产保全的请求。到2月10号的时候呢，俄罗斯的滨海边疆法院就做出了裁决以原告不能提交相关证明及提供反担保为由呢，驳回了他的诉前保全请求我们要说这俄罗斯的法院呢还是挺讲理的并没有一味的偏袒自己的公司。到2月11号的时候在航运公司和保险协会的多次交涉下，那俄方的收货人终于安排继续卸货了在2月11号的晚上就把剩下的这150吨大米全部卸完。这个时候如果按照行业的惯例呢，那么相关的这种货物的这种损坏应该是由
保险协会来担保的啊。那收货人呢，在完成卸货之后啊，就应该让新兴号离港啊，这样的话呢，才能不影响人家这个船的后续的运输业务啊。不过呢，这俄罗斯这个港口啊，它有一个手续啊，就是说要办一个离港手续，你这船才能走啊。那么俄罗斯的收货人呢，就没有给新兴号办理离港手续啊，因此呢，按照这个俄罗斯的规定啊，这新兴号呢是不能离开纳霍德卡港的啊。在这期间呢，俄方的收货人啊，又第二次提出了扣船的申请啊。他第一次呢，就是他在法院申请财产保全那一次啊，但是被驳回了。那么俄国的法院呢，在2月13号啊，第二次又把这个扣船申请给驳回了啊。但是当时呢，由于这个船的船东公司啊，也就是吉祥瑞公司，在2月17号啊，在天津港还有一笔生意啊，所以他们很着急呀就在没有手续的情况下呢，就离开了这个港口。2月12号的深夜，这新兴号呢就起锚开船了。但是因为没有离港手续啊，所以这个纳霍德卡港啊就向他们喊话啊，要求他们停船。但这新兴号啊，这是去意已决，就没有停船啊。之后啊，这港口呢就向俄罗斯的边防巡逻队通报了。那么接到消息之后啊，这俄罗斯边防巡逻队啊，马上就派了一艘炮艇从弗拉迪沃斯托克出发啊，来拦截这个新兴号啊。根据事发后幸存的中国船员说啊，他们的船呢已经开出去这个纳霍德卡港100海里的时候啊，就遇到了俄罗斯的边防巡逻队的船啊。那按照俄罗斯边防巡逻队有关人员事后的说法啊，他们追上新兴号之后，先是用无线电通知停船啊，之后呢又用闪光灯、旗语等啊，要求这个新兴号停船啊，但是新兴号就是没有停啊。于是呢，这个俄罗斯的炮艇啊就开始鸣枪示警啊。新兴号还没有停船之后，那俄国的军舰啊就对这新兴号开火了。而且呢，这俄罗斯巡逻船的士兵呢不是用普通的步枪射击的啊，他们是使用了船上的大炮还有重机枪。那在经过多次猛烈的射击之后啊，多处中弹的这新兴号呢就终于同意返回港口了。根据事后俄罗斯媒体的报道，在俄罗斯军舰拦截新兴号的期间呢，他们光打这炮弹啊就打了500多发。所以我觉得啊，这个要么是俄罗斯的炮弹的质量太差啊，要么是这新兴号的质量太好啊。这新兴号呢，居然啊就没有当时被击沉啊。之后在当天晚上18点左右啊，这新兴号就在俄罗斯巡逻艇的监视下开始返回港口啊。但是在第二天早上8点的时候呢，新兴号的船员就发现船舱进水啊，这船体呢也开始倾斜了啊。有朋友可能要问了，怎么开了这么长时间呢？当然，因为这个船中弹了嘛，它就开不快啊。到了下午，这个船的倾斜度已经达到了15度啊，情况就是非常严重了。于是这船长呢就下令发求救信号，然后弃船啊。但这个时候啊，又出现了一个问题啊，就是新兴号上的救生艇全部都被俄罗斯的这个巡逻艇的炮火呀给打坏了。那船员呢就只能使用这充气筏逃生。但这个时候呢，海上又开始刮大风啊，在撤离的时候啊，这悲剧就发生了。我们前面说了，这船上总共有16个船员啊，其中有8人被当时赶来的俄罗斯救援船给救起来了啊，另外8个人呢就死了。这死的8个人当中呢，有7个是中国人啊，还有1个是印尼人。事件发生后啊，中国的外交部多次在不同场合表示了关切啊，并召见了俄罗斯的驻华大使啊，要求俄罗斯方面要彻查此事啊，给中方人员一个交代。那中国海事局的副局长当时在回答记者提问的时候啊，他说过这样一段话，他说：“按照俄罗斯官方的说法，新兴号是在俄罗斯军舰开炮2天之后才沉没的，因此呢，并不能确定这艘船的沉没呢和俄罗斯人有直接关系。”他还说啊，因为新兴号悬挂的是塞拉利昂的国旗呢，因此啊，这艘船并不能完全算是一艘中国船啊。反正怎么说呢，大家自己去理解去吧啊。
2月20号呢，俄罗斯外交部新闻发言人就公布了整个事件的细节，然后他就宣布啊，说中国的货轮呢应该负全部责任。那新星号船长呢还被俄方以非法越境罪判处了3个月的监禁。那击沉中国船只的俄罗斯士兵呢还受到了表彰。最后我们要说说啊，这件事儿呢，它到底这里面的法律等等一些有关的说法到底应该是什么样子的？根据联合国海洋法公约的规定任何国家的船舶具有不受阻碍的无害通过他国领海的权利。沿海国不应为对通过领海的外国船舶上的某人行使民事管辖权的目的而停止其航行或改变其航向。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的一艘船呢到了别的国家的领海了这个所在国呢是没有权利不让你过的，而且呢他也没有权利因为你这个船上某一个人犯法了或者怎么样了，那么就不让你走把你截停沿海国不得为任何民事诉讼的目的呢而对船舶呢从事司法执行或加以逮捕。沿海国主管当局有充分理由认为外国船舶违反该国法律和规章的时候呢，可对该外国船舶进行紧追但是呢这个紧追呢必须是在被追逐的船舶仍在追逐国的内水、群岛水域、临海或者是毗邻区时且只有在外国船舶视听所及距离内发出的视觉信号停驶信号之后呢才可开始。因此这个新星号呢虽然是在没有办理离港手续的情况下擅自离港的但当地法院呢并没有判决该船违法那俄罗斯军方在俄国边境以外将新星号击沉呢，这实际上就是把一起普通的民事纠纷最后呢酿成了一个8个人失去生命的惨剧而且这8个人里面有7个是咱们中国人好了，这个就是当年俄罗斯炮艇击沉我们中国的一艘船的基本的情况跟大家聊一聊。好了，感谢大家的收看，希望大家能够继续关注我，最好帮我点赞，谢谢。